酱香饼。酱香饼是湖北恩施的一种特有的小吃，又号称中国披萨。准备面粉300克，加入温水210克，搅拌均匀，加入少许食用油，慢慢叠压面团后松弛。准备一勺番茄酱，两勺豆瓣辣酱，一勺蚝油，一勺白糖，一勺十三香，一勺黄豆酱，少许辣椒粉，小半碗清水，充分搅拌均匀。鲜姜切碎，大蒜切碎，准备半个洋葱，改刀切成小丁，碗中放入40克面粉，40克食用油倒入锅中，烧热后倒入面粉中，边倒边搅拌。用鱼油煸炒姜蒜和洋葱，炒香后倒入酱料汁，小火煸炒出香味即可。松弛好的面团不要揉，分成四个面积，分别叠压均匀，取一个面积擀开，涂抹上油酥，对应切开，层层折叠做成面饼，擀成薄饼，平底锅倒食用油，放入面饼，鼓起后翻面，再次翻面后刷上酱料，撒上白芝麻，撒上葱花，烙好的饼切开，焦脆鲜香，非常好吃。喜欢的加关注吧。